什么这些的嘞？这里给乱猜的当个从今里面最开始是讲的，怎么的？您好，您好，那是那这些的嘞着嘞。你在干什么？啊，对了，做这道哎，你在做什么？你在做什么呢？就开始7个月来着嘞。您好，你在做什么？这是的嘞，唱的了，开始7个月了是。他给我看了说，我在书店买书。我那是哪路啊？在那是那月吧？书店那是那这个从哪了过过书了那点路啊？店那是那我这个从哪了过过书店了这个从哪路啊？买那是那牛啊？书那是那的。他看了嘞，我在书店买书了是那我这个。的看到了得6个月了，其实我就在。好，第五了，你想买什么书？你那是那讲了，想那是那说啊，对吧？其实不是当我，你就是玩出来的了。买了牛啊，什么那是那可是书那是的。你想买什么书那是那就得可是容易出读了是。你想买什么书？我就在就得可是容易出读了是。但我得可是容易出。我想买了是那个容易出读了，想买了容易出读了，一本了是那记了可是，本的我自己得给吃的，一本了是得记了可是，搞了得记中文了是那记中文，故事了是那中，书了是那得，大概了是，我想买一本中文故事书和了是当了我当个当要藏文书了是那藏文了是那皮语了皮语书了是那的。我想买一本中文故事书和藏文书。我得可能容易出了是那这一个中的去当皮语了得去容易出读了是。后来太好了。他太好了，是那背要不的了。我说太好了，可以借给我看看吗？可以了，是那只把错把着去了个嘞，借给了是要啊。我了是啊，看看了到了，妈了是错嘞，背要不了是，你俺嘞要那当然这个是别来去了，都俺嘞要的来着嘞。那我看了是呢，当然可以。当然可以了是呢，应当依赖了去了。我当然了是呢，已经of course 了，可以了是呢，错吧嘞？当然可以了是呢，应当依赖去不是当过嘞。好，我从我的马记录给他。您好，你在做什么？您好，你在做什么？记住了，我在书店买书。你想买什么书？我想买一本中文故事书和藏文书。太好了，可以借给我看看吗？当然可以。我这周去的，这次这里得去不一的，真的，所以我是通过的，真的。中文书呀 ，OK， 谢谢。